非常精彩的相声表演，我看大家都捧腹大笑，让我们再感谢他们。接下来呢，我们要带来另一个节目，我们欢迎嘉行给我们带来拥抱我吧，拥抱我吧，拥抱我吧。知道周杰伦吗？周杰伦当然我知道，是那个昨天唱歌很好听的帅哥吗？什么？有我帅吗？这个我觉得我和周杰伦不相上下。难道这就是冷笑话吗？不要磨蹭了，下面就让我们带来外语青岛大学外国语学院为大家带来的周杰伦的四首歌曲串烧。
夜空把旧情话笔锋弄转的冰山飘飞的牡丹一如你初妆一片头像梦比较竟是我了然甚至想从彼此此刻一般有色渲染是迷途因为被刺伤让你深深爱上如何抱待放你的美一缕飘散去到我去不了的地方眼睛色的烟雨而我在等你虽然袅袅升起可叫千万里在平地树和一场千朝的飘逸就当我为遇见你山堆悟空们折煞了世人梦片们辗转几分情债有几如你默认生死苦等苦等一圈又一圈的年轮等就想去等你太去不见Thank you.
你，你知不知道一首歌？什么歌呢？那个，你问我爱你有多深，我爱你有几分。对对对。那么下面就让我们有请青岛大学为我们带来的月亮代表我的心，欢迎。